今天带着小的哥俩一起来大山林里捡蘑菇，真是捅到蘑菇窝了。哥俩比我还找得厉害，摔跤也不怕。今天真的运气太好了，竟然找到了这么好的大蘑菇。哥俩隔多远就看到了一大朵，赶忙跑去捡，竟然滑了摔跤了。姐妹们有知道这个是什么蘑菇吗？今天竟然捡到的都是这种。他们哥俩就前面的捡大的，小小的都没发现，这个小的还没开伞的才惹人喜爱呢。才捡了10来朵，就竟然下起大雨来了，还好带了雨伞来，不然娘三又得淋成落汤鸡了。大雨过后捡蘑菇是最好捡的了，看看这个小四宝发现了一对双胞胎。这个看着滑溜溜的挺好的，也捡了带回去。现在的这个季节下雨天是最适合捡蘑菇的了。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，才刚发现一朵，还没来得及摘下来，却又发现了一朵。发现一些小小的小菇朵，全部捡了装上。小老三一个人前面的去找，都不等我们。小宝呢，只要一发现就盯着叫我，这个也太明显了吧，远远的就能看到。这个呢是毒蘑菇，给采稀巴烂，接着找去另外一片树林看看有没有。结果呢，去的路上都能碰到几大个，你们怎么不等的长这么大都不讨人喜欢了？妈呀，这个是什么蘑菇呀？竟然长得这么的胖，先给拍一拍，也采了先带回去。这个一家3口长了连在一起了，看着就漂亮。今天一路上发现的都是这种大蘑菇，其他的我都没要。这个是个啥玩意呀？这个一看就不能吃也不要，一路边采边找，看得眼睛都花了。竟然一下子找到了这里这么的多，开伞的好几大朵，还没长开的好几个花菇朵特别好。有一个被虫子咬了一半，没有开伞的这种，看着太漂亮了。你是怎么回事呀？长这么的大是害怕别人发现不了你吗？杆子我都捏不下了，比我的手臂还要粗了。这一小个是精品哦，看看胖胖的大腿干，这个肉才好。边捡小三宝就边拿去装箩筐里了，来的时候没有想到能捡这么多，这个箩本来是背着来割蔬菜的。现在全部把捡来的蘑菇装在里面了，蔬菜也先背回去，再去其他地方割了，竟然装了小半箩筐，够吃好几顿了。现在太阳太晒了，蘑菇也捡不了了，准备带着孩子回去了。太阳晒得很，在这个大树林里怕有大虫子爬出来。这个树林里因为很少有人走，全部是青苔，特别的滑，牵着小四宝滑的小步走。回来就来吧，跟上不好的地方和有泥巴渣渣的割了捡，洗干净，辍水出来了。孩子爸来看到说不能吃的，叫我赶紧全部扔了。姐妹们，你们有认识的吗？能不能吃呀？我上网查了一下，说是可以吃的，但是这个蘑菇品种太多了，自己都很分不清了。先不管了，先给捡洗干净了，辍水出来漂一个晚上，明天洗干净，吃点剩下的拿去晒干，先保存起来。辍过水后我再炒来吃，看了人家网上捡的和我捡的差不多的。小时候捡到过这种也是可以吃的，就是孩子爸一直嚷嚷着说不能吃的，被他说的我都很纠结了。这样捡了洗干净，看着特别的漂亮，全部洗干净，再抬火上去辍水，放点干酸菜一块辍。辍着水，肚子饿得咕咕叫了，爬了半天的山，又累又饿，不想做饭吃，就来洗盆洋芋去煮来吃了。忙着洗洋芋，蘑菇都煮糊了，煮熟就可以抬下来，等它泡着晚上洗干净就可以炒来吃了。
煮了10-20分钟，洋芋也熟了，叫孩子们快来吃了，人多吃什么都香。刚煮熟的还很烫，小老三直接先干红豆了，洋芋太烫都不愿意剥。好了，姐妹们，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你们的支持和陪伴，拜拜了。